本所于19日凌晨4点接获民众报案，有窃嫌侵入住宅来行窃。同仁接获报案之后，立即赶往现场，并顺利于现场将该名犯嫌予以逮捕。那我们警方于现场调查时，发现该名窃嫌身手矫健，是从一楼的外墙攀爬至三楼的阳台侵入来行窃。那经屋主清点之后，无财物损失，全案依窃盗罪已请侦办。